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八月七八 M 新闻》，我是嘉豪。今日早起呢，又有一阵台湾英雄登来到台湾，其中也摕到铜牌的体操选手亚洲鸟王邓家宏，也讲要甲伊上届厉害的鸟跳练，互更较厉害，提升到鸟跳900，而且要甲号名叫做台湾邓。伫巴黎奥运摕到男子单杠铜牌的台湾体操选手邓家宏，也甲轻艇代表队顶真侪选手切切透早回国，一日落飞机都受到热烈的欢迎。邓家宏嘛，预告未来比赛的动作会提升到鸟跳900，要甲这个动作号名叫台湾痛，用家己的名来号名。猫跳900是真的是很恐怖的动作。那我认为全世界应该就目前来看，还是只有家宏有机会可以完成。在未来的规划是希望可以在过程中再加转一圈这样子。对，那再加转一圈最少会升个2级。对于邓家宏摕到好成绩，教练洪树航认为，一个人的坚持是执着，一群人的坚持是文化。会当行到即阵，后壁这个团队拢真优秀。毋过嘛，替因讲话，讲因无头路，连讲师、专业教练都无，公开邀请总统赖清德加入团队。跟我们共同打造这个航海王的舰队，那也希望能够让我们的后继人才们未来能够没有后顾之忧，可以一起往前走。亚洲鸟王邓家宏捌伫2018年亚运得到单杠项目的金牌，即届伫受伤了后重回赛场，第2届参加奥运。伊表示，决赛虽然无完美，毋过互世界看到台湾无放弃、坚持到底的精神。感谢咱国人的支持，伊会继续努力，希望后一届比赛会当摕到金4式的金牌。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平湖渔船大进版88号，互中国扣押超过1个月，近日传出讲这船头家含家属会当去到厦门探视，不过当时会当放倒转来是也唔知影。另外，中国各大办官方网站正加到挺治台独分子的专栏，搁再提供检举信箱。刘宇辉就批评讲，鼓励大家去检举，颠倒会害到真侪人莫名其妙受到牵连，也呼吁中国就爱做正面而且是良性活动。伫金门县湖钓鱼人切切顺利登出了后，平湖籍渔船大进版88号案嘛有消息。目前包含4岸的船长、4顶的台湾籍船员加印尼籍3渔工，拢也伫对方扣押。不过传出前立委林炳坤12要甲船主甲家属去厦门协谈，进行人道探视。不过什么时阵会当释放也唔知。希望对方在完成有关程序跟规定之后，赶快释放我方的人船。不过，中国好亲像释出嫌疑的同时，看各大办的官网出现真显目的标题，写依法定治台独顽固分子，列出包含副总统萧美琴、国防部长顾立雄等10个台湾政治人物，各提供举报信箱。各大办发言人朱凤莲阁讲，希望台湾民众甲台独顽固分子划清界线。不过嘛，伫名单内的陈嘉华表示，唔惊中共敢若乌道共款的恐吓。中共在恐吓，然后找一些人当作箭靶。我们支持台湾，支持民主，守护台湾，守护民主，不用去害怕这种帮派式的恐吓式的做法。设立一个检举信箱，也就是鼓励大家去做检举，鼓励这种检举的风潮一旦形成的时候，会造成很多人会莫名其妙被卷入。刘伟辉批评相关的做法对两岸交流活动制造更侪障碍甲伤害，呼吁两岸良性互动。学者分析，北京对于台湾用车也用媒，必须注意通奸目的。软的一手，好像中共有善意的释放，并且来借此去凸显出说，像这种硬的一手的问题，是台湾部分民众自己所不接受中国的相关的这个政治的这种前提，才导致的结果。最近中国对于台湾施加压力，唔拿定治台独，就连巴黎奥运也一直有中方人士对于台湾施加压力。学者认为，北京想要统一的主张唔捌改变，2年总来做法袂使无提防。记者综合报道。顶日暗时，牵涉到诈骗、互人通缉或者是限制出境有20名少年男女，因打算要坐桶仔去到东南亚，想要到海巡上这渔船检查时阵，确实有人伫遐喊救命。原来是有一群人秘伫咧暗仓内面，是翕甲无都喘气才会喊救的。目前这规帮人拢是带回去警方。击开密封的舱门，表情痛快的少年男女，一个接着一个为AA的船舱扔出来。不好意思，我们不会跑。
好，水，可以给我水吗？有人喘气困难，有人热到要讨啉水。总看名啊，未曾来有20人，海巡比对新闻发现，其中有18人封限制出境，另外2个人是封通缉。亲像初六暗，想要坐这架渔船逃到到淡南阿煞，因为被沉中空气波，还未出港，都有人喘气困难，怕全程化救。渔船出港安全检查时，察觉船尾处有异常，要求船长开启密舱，查获密舱内共20名本国籍人士。当场在高雄港内某船舶中，发现藏匿要偷渡出境的国人男女共20人，除将人带回调查外，并查扣作案用船舶1艘。根据了解，这等人拢是诈骗集团成员，亲像想要美国来法律制裁行险路。这事业船长的渔船想要逃脱，不过这架船4年前也把将私分藏伫油槽弄管防法办。检方事后认定船长2名船员有逃亡串证记录，向法院声押禁见核准。双方就无空气啊，空气无够啊，无够吼，人家挡袂牢，伊就撞要出来啊，撑大无吼。你迄风干啊，你用1年几无？其他渔船的船长讲，最近天气烧热，坐伫通风的船头也是船尾，拢会感觉是热，何况是一群人。踮伫尾舱内，尤其是有一寡渔船的尾舱为着密杂七，也可能分散避风。尾伫内底真正真危险，若无设立标准，也可能失去性命。记者综合报道。检方发现讲，这犯罪集团上准咱的护照有真侪国家免签的犹太，就中国人组成国际犯罪集团，找台湾人合作，伫台湾搁再找亲戚朋友来卖护照趁钱。这境外嫌犯是利用 AI 去合成相片自己护照，再卖予中国人，伫咧外国互因来使用。目前检方也甲7个人起诉。警方2边介护分配甲人移送，罗邦4楼的查甫人为伊家己甲亲友拢互掠去。原来这阵嫌犯甲家己护照当作趁钱工具，涉嫌变卖趁钱，阁有人加入犯罪集团做定人，伫台湾找卖主。检方查获警早终结，依照涉犯护照条例买卖护照这个罪嫌，起诉伫台湾的7个人。有些被告为赚取不当利益，担任本案犯罪集团在我国境内之主要代理人，严重损害我国护照在国际间之公信力，敬请从重量刑。行销广告宣传咱国的护照，会当上8国免签，伫各地拍走。检方调查，配合犯罪组织由中国籍的人士组成，讲付费无风险、安全有保障，这个口号吸引对方买主落单。另外一边，各地网络甲台湾人讲有人要买的消息，成功得到11本。最后一步是甲双方的相片用 AI 合成做假护照。接获线报。有国人护照在海外遭大陆人士冒用，一举破获18人之跨国犯罪集团。甲去年底比起来，咱护照减5个免签，不过比起对方，咱方也是有优势。互这种的非法交易一直出现，甚至这个乌市的介绍，男性护照一当卖到$6000，女性的介绍更悬，一当卖到$7000块。女性卖淫或者其他的犯罪行为，它的可获利性比较丰润啊，所以可能就是那个犯罪组织、犯罪集团说，你以后会赚很多钱啊，卖淫会赚很多钱，所以我卖给你就比较高一点。护照收购价乃男女有情差，学者分析，这可能甲女性会当做的不法行为范围甲价值，拢比男性较悬。只是咱个人护照讲卖就卖，唔那面临刑责。这届检方嘛批评讲，影响咱护照伫国际的公信力，互免签的优惠有可能有取消的风险。记者综合报道。根据资料显示，今年头一季买厝贷款统计以30岁到40岁男性占45%，比去年同期是增加2%。然而，这贷款金额达对1212万，增加到1328万。这就代表讲，万一年买厝，这贷款就加100万。就这不动产研究中心指出，厝价起悬，颠倒较细间的厝较抢市。伫台北市内上少平的这个新建案只有10坪尔。台湾的高房价可能互真侪少年爸爸负真侪压力，也真歹减。根据联电中心今年第一季房贷统计指出，甲去年同期比，30至40岁男性买厝占4.5%是大多数，平均买的坪数是43坪，比起其他年龄层男性买的坪数9水，买厝总价也比去年加贵100万，来到1328万。明显的新青安的贷款人数也增加了，那这也去反映到市场上面呢，有非常多像大概1200万左右这样的一个物件呢是非常热销。
统计少年男性买厝贷款比例比起去年增加2%，虽然买厝贷款金额提升，也毋过有新青安政策有望带动，无论是少年爸爸还是少年男性买厝意愿。我是觉得可以当投资这是还不错啦，还是会有帮助啊。prefer 就是当然看它的环境跟交通的部分。都有不动产研究中心累经今年北台湾就半年推出的详细坪数建案，发现详细坪数只有10坪，位于中山区，成交均价落地120至170万，总价大约1000多万。比较小这些套房型产品，它可能低于15坪以下。那这样的情况上来说的话，其实对于一些想要做投资出租或者是说他未来想要期待转手获利的这些买方来说的话，其实相对之下还会造就出一波热潮。专家表示，目前后半年伫台北艋舺甲新北土城等地区传出新建案规划伫15坪以下，也毋过有其有望会吸引投资客。伫北台湾小体趋势也是有人抢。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进入到超高龄社会，民代就认为讲，这台北市的社会主体政策无去设想到这弱势老大人的需求，大满12年就爱搬走，就爱家己去说出，或者是含人做伙排队等社会主体。希望台北市会当亲像新北市同款，互65岁以上的民众会当继续做。第一城开工顺利。国安全部也金沙挑行政院导英台出席台北市艋舺区凌霄好食社会主体动土典礼。凌霄好食有112户，有价117年完工，为基地行到青年公园，只要1分钟。市区的环境真侪店家生活机能齐全。报告的好多内容都比我家好了，应该住进来之后会忘记这是一个社宅，会记得这是一个豪宅品质的国家建设。兴建社会主体落实居住正义，台北市提前进入超高龄社会，也毋过北市社体政策，一般户大满6年弱势户满12年都爱离开，像长者需要家己出去说厝，也是过一摆排队大入去。民代认为应该考量弱势长者需求，呼吁65岁以上长者会当新租社体到8年后。65岁长者的家庭就是直接开放到终老的话，其实对社宅资源的使用轮替率其实会有蛮大的影响的，所以这个确实是还需要做比较详细的评估。以新北市为例，去年8月推出社体长者安心居住方案，除非无符合承租资格、违反租约管理规则，还是疾病需要治疗、住伫照顾机构等因素无法度长期住，那无原租期届满的时，只要年纪达到65岁以上，拢会当继续申请承租。只要他现在年满65岁，那没有违反租约，那他身体状况也是 OK， 然后家里没有其他年轻人，整个家庭成员都是65岁以上长者的话，我们就可以跟他续约。台北市城乡局也进一步表示，目前有2位长者有表达继续住的需求，有计未来适用方案的长者也会继续增加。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家己记得，只有一阵阿公呢，因身躯边拢无人来甲因照顾，一直以来拢毋捌过父亲节。华山基金会记得分站就为着要照顾独居的时段，配合着在地幼稚园专工举办父亲节的表演活动，希望伫咧父亲节即天，互在地独居的时段感受到热烈的气氛。幼儿园的囡仔唱歌、跳舞，替现场阿公大表演。看到有遮侪囡仔陪伫身躯边来庆祝父亲节，现场阿公大家拢真欢喜。幼儿园就表示，借着这个活动，除了照顾在地长辈，嘛互囡仔学习甲长辈之间的互动。我们的家庭里面呢，阿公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然后呢，跟着他们的互动，也是需要在学习的，因为平常这样的机会足少的。大家心情足欢喜，看起来敢若家己孙仔呢，敢若足欢喜安。华山基金会二地分站知影二地稻草，才有一寡长辈，因为各种原因，真久甚至是拢毋捌庆祝过父亲节，所以才会来举办这个活动。就长辈讲，这是伊60几年来第一届有人替伊庆祝父亲节。切蛋糕，啊，搁有一个现场的一个手作，吼，咱希望讲会使互因感觉讲，囡仔伫边仔身躯安尼陪伴的感觉。啊，会感觉讲哦，因唔是一个人伫生活。68岁到现在都第一次啊。啊，遮侪囡仔陪着欢喜无？高兴，真的高兴，好可爱的小朋友。二地乡公所表示，嘉义县是台湾上老的县市，二地乡嘛是嘉义县前3名老的乡镇。虽然有长照的资源来照顾老大人的生活，也是需要民间团体的力量来维持因心理的健康。透过双边的合作，做伙拍拼替偏乡的时代提供更较好的生活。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
全观众朋友来看看这新闻，讲到美国流行音乐天后泰勒斯，本地7月开始伫咧维也纳连续举办3场演唱会。不过奥地利伫咧7日公布有抓到2名可能是武装组织伊斯兰国成员，拍算对演唱会体育场发动这恐怖攻击，也或者主办单位遂宣布取消演唱会。 我要徛伫大型扛棒头前，甲扛棒边顶女歌手泰勒斯做伙翕相。美国流行音乐天后泰勒斯的时代巡回演唱会，原本要到奥地利首都维也纳举办，却因为表演的场地可能将做恐怖攻击的地点，紧急喊停。Sämtliche polizeiliche Maßnahmen und Vorkehrungen zu treffen, damit alle Veranstaltungen der kommenden Tage und bis zum Abschluss der Ermittlungen hin sicher über die Bühne gehen können. Insbesondere werden die polizeilichen Maßnahmen bei dem aktuell heranstehenden Taylor Swift-Konzerten erhöht. 奥地利警方表示，伫7日迄日天逮捕2名嫌犯，其中19岁嫌犯是白马其顿人，嘛是武装组织伊斯兰国的成员。警方伫伊厝内查到真侪化学物质。伊甲另外1名17岁奥地利籍的嫌犯有具体计划，要针对泰勒斯演唱会进行攻击。 Nach dem derzeitigen Ermittlungsstand haben sich die Beschuldigten im Internet radikalisiert. Der 19-jährige niederösterreichische Staatsangehörige Staatsbürger hat Anfang Juli einen Treueschwur auf den aktuellen Anführer des IS geleistet. 虽然官方表示会加强维安，也毋过泰勒斯演唱会主办单位也是伫社群平台 IG 发文，表示奥地利的政府官员确认球场会是恐怖攻击的目标。为着大家安全，因无法度只会当甲原本7月到7日要伫安斯夏普球场举行的3场演唱会全部取消，所有门票会伫10个工作日以内自动退钱。暂时警方咧对查到的化学物质做调查，若是泰勒斯这3场演唱会照常举办，当中会吸引将近20万人到现场。 伫奥地利总理内哈默知影演唱会取消，伫社群媒体 X 发文表示，虽然互歌迷真失望，也毋过状况嘛真严重。在警方甲安全机构各个部门的合作之下，提早发现威胁，嘛避免悲剧发生。国际新闻台是董炳耀。 俗语讲，这国有保老母，立下保老爸。意思是讲，24节气内面的这国有立下这2天呢，嫁出去的查某囝就要穿低卡面线，等来甲时大添岁寿。有人讲，这就是在地版本的母亲节甲父亲节。 民众手提鸡卵糕，伫8月初8即天替阿爸过父亲节，但是真侪民众唔知影，伫24节气内底立下即天，嘛是互人合作台版的父亲节。我买这个蛋糕庆祝。 因为今天是我生日，然后也是同样是父亲节。台版的父亲节是立夏啊？不知道。我们不知道立夏是父亲节，我们只知道8月8号父亲节要吃蛋糕。俗语讲，国有保老母，立夏保老爸，意思就是讲，伫立夏即天嫁出去的查某囝爱穿猪脚面线、鸭卵替老爸订补，希望老爸食猪脚骹腿会当勇行，食面线健康长岁寿，食鸭卵退壳赢好运。立夏。 保老爸伫立夏即天，伊会当转来外家，买一寡猪脚面线，鸭卵，来甲老爸庆祝一下，讲今仔日是立夏，我来甲你补一下，所以有人就会甲即天当作是讲咱传统上台湾人过的即个父亲节。 台语老师嘛讲，传统是讲嫁出去的查某囝才需要伫立夏即天替老爸过父亲节，因为传统认为查某囝嫁出去了后，伫内家过了好，才有才调转来替爸爸过父亲节。嫁出去过了好，免互是大操烦，嘛是一种友好。 也若8月初8是台湾的父亲节，不过国际上有真侪国家，包括美国、美洲、日本、欧亚、中国等等，大部分的国家因的父亲节拢是伫咧每年6月第3个礼拜日。记者伫阿选柯宾节特别报道。 台湾的新南向政策发展加东南亚也个澳洲的关系，其中台湾亚洲交流基金会是做智库角色，伫民间促进交流。基金会到今已经满6年了，因要举办新南向政策论坛，讨论着因的成果甲未来方向。外交部长林佳龙也来到现场分享，讲未来政府会继续用产业实力结合科技发展外交。 七鸡卵糕庆祝台湾亚洲交流基金会第6周年。台亚会是专注咧东南亚、南亚事务，落实新南向政策的智库。
大阿会表示，伫因甲官方的合作之下，过去6年成功推动台湾参东南亚的地区公民青年甲 NGO 等等非官方的交流。不只是办好预算论坛、担任智库，作为政府旗舰计划的代言人，我们也自己开拓了一些行动方案，能够做一些政府在公领域部分不便做或不能做或不方便做的工作。大阿会也伫7月即天举办新南向新展望的论坛，外交部长林佳龙、新加坡、越南等等国家的代表拢到场参与。林佳龙表示，经过蔡英文前总统的5大创新产业，到即马赖清德总统5大新内产业，台湾会继续透过产业实力来发展外交。那我们也希望透过数位科技把台湾的这个数位国力也可以延伸去造福更多的地区跟人民。我们有很多的隐形冠军，但是我们的隐形冠军不是只有在半导体，我们在各行各业百工百业，从纺织到所有的这些螺丝螺帽，台湾都有非常好的产业实力。根据经济部统计，台湾出口到中港澳的比例，这3年为43.9%，港口只有35.2%。相对出口到东南亚、美国、日本、欧洲等地区的比例豆豆提悬。行政院经贸谈判办公室表示，这显示台湾透过新南向政策，有达到避免贸易过度依赖中国的风险，出口国也渐渐走向多元化。记者林玉凯台北报道。开辟风台过后，这高雄茶山扣水池出现全国第1位硫化苯泉，这甲一般的风水是无共款的，在地人拢叫做是水泉花，有900多种无共款的微生物所造成的，会有一种硫磺的气味，水是白色的，这也称做全台湾头一个硫化苯泉的扣水池。透过影像通看到，伫水底有白白亲像羽毛的物件，因为水流海咧，这就是硫化涌泉。茶山的居民拢叫伊水泉花，因为伊有一种硫磺味。地鼠来茶山爬山的民众闻到，掠准讲是有人偷倒废水。前几天啦，这水拢白色的啦，足臭啊！有一个硫磺，敢若是个硫磺味道。我以为是那个人的排毒气啊，是啥物货？因为茶山的地质是酸乌搭石灰岩，伫山骹有时阵会闻到硫磺味。茶山会表示讲，硫化涌泉是由900多种微生物形成。2013年伫八寿山顶山口头一个发现，之后逐年拢有出现。敢若2022年迄年，因为刻花无落大雨，硫化涌泉才无出现。目前伫台湾发现的，因为冷泉。因为微生物的聚集产生的硫化涌泉，敢若目前研究较周全的，敢若茶山下骹这个呢。水利局表示讲，今年因为开辟风台，地下水渗出来，甲硫化物、有机物等等拢淋做伙，加做这种特殊的硫化涌泉。根据水利局调查，茶山的地方地水质拢正常。岩层里面的硫化物、有机物、混合物等物质带出来，产生个复杂的变化，形成有浓浓的硫化氢味道的硫化涌泉。茶山会总干事表示讲，茶山的硫化涌泉甲一般的温泉花无共，便若落大雨，就会顺地形流去茶山的地方池，也加做当地特殊的地景。记者钟义辉、邱昭勇高雄报道。讲到台南的后壁是西部上界大的稻仔山区，真正受到风台影响，真侪田还佫积水，还佫真侪的烂土，到今已经2礼拜啊，油管无都复原。虽然农民讲会当申请补助，不过因也烦恼讲这烂土是遐尼济，无都处理，万当丢可能是未付补产。市政府表示讲，农业局会赶紧来讨论方案，来甲农民斗相共。横看这块地全是土沙兼有水积伫内底，其实这本正是田地，这季全保田落去啊。不过，因为开辟风台变大水库，地势北江迄帮花水中悬漫过来，造成水甘沙甲台南后壁区上加东里的田地严重破坏。拢总有60农民50公顷以上的田地受影响。农民无奈讲，头摆遮严重，心血乌有气，望政府出手斗相共。是讲这块嘛无法度去补啊，无法度去补，阮嘛是爱补休耕。即摆休耕农委会迄边诶条例是讲一定爱捧田，爱野豆啊，迄个捧迄个吊车就无法度捧，是毋是讲会当
用天然灾害特殊的条例。原本好的土会当种住国的部分吼，即摆拢无法度种植。伫这个重建的在这个期间吼，因的经济损失吼，要安怎吼，政府来甲因弥补吼。安尼的天然灾害拢是农民无愿意看到，但是因一世人的心血吼，希望讲政府来补助。农业局指出，受灾农民会使以灾害救助申请救助金，若产和土地咧1公顷会使申请5万，然后大水冲走1公顷补助10万。农民要靠无目屎，认为根本就无够。敢若一份地福建成本上少就要3000块。另外，饮水灾情是对北漳溪水头到水尾的行李，本正要修成的攀龟啊，全部拢害了了。即马猪仔啊，迄个淹灭啊，要来复原嘛，真爱真久的时间呐。洪伟哲市长也是高度的重视了，已经要求一定要在最快的时间来协助农民来解决他们的一个问题哦。那这部分的话，已经责成了农业局来召集相关的单位，然后研拟协助的一个方案。种攀瓜的农民反映，有人热人无种，不过风台来，甲因帮康型的布棚剩甲密密茂茂，煞无法度申请相关补助。政府讲，目前公所已经在编资料，会以个案处理做评估。记者李从台南采访报道。小姐来散步，新竹好佚佗。这清华大学针对着大新竹地区呢，设计出一套散步 App， 内面包括着这旧城区、竹北、北部、尖石等等的地区，用科技带路的方式，民众透过这 App 的指示，就当规划这散步的路线，而且有资料跳出来，会当看到在地文化甲历史。民众趁休困来爬山、运动流汗，感觉真爽快。清华大学团队特别针对大新竹地区设计出一套散步 APP， 内底唔但规划大新竹地区散步路线，还有当地文化历史解说。它可以透过它能够到达我们想要介绍的一些这个重要的地景。那像在我们学校里面，我们其实就设定了20个学生新生一定要知道的这一个很重要的学校的建筑物跟历史建筑。那希望就是说，透过这样子一个城市的方式，能够让新生很快速的了解这个学校的历史文化。北部乡乡长指出，一般民众来到当地佚佗，想到的拢是北部老街，其实北部还有其他真侪好耍的所在。期待未来透过散步 APP， 会当让更加侪人来认识北部。也针对我们周边的几个步道的部分可以做一个串联。那希望未来这个 App 建设可以更完整，那让我们的游客到北埔之后，不是只有北埔老街，那周边的相关的一些步道登山步道都可以让我们的游客去看。那也可以更了解我们北埔的相关的历史文化跟资源。平常在工作之余，比如说假日啊，带着他的小朋友或是家人，距离在20分钟车程的这个北埔乡，就可以来参访这么美的农村，对我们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课，所以我们非常期待有这样子的 App 开发。目前散步 APP 是以新竹市旧城区、竹北东海、北部、峨眉以及尖石规划出5条散步路线，未来会继续帮大新竹16个乡镇完成散步路线的建制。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来看京剧演社，因对1993年创立以来呢，拢是用台语当做因界上界主要的表演语言。今年度的大戏《西拉庵》明仔载就要来首演咯。这导演王英如就表示，《西拉庵》事件是日本时代规模上大、史上上严重的民间抗争，伊是希望讲用着台湾人唔认输的精神来呈现这段历史。人的地，人的厝。恁亲门大户，佮威胁恐吓，这毋是要的人才做得出来的代志。台湾抗日历史当中的叶清风是1915年西拉庵事件带头的领导者，最后被日本政府抓起来判死刑。今年京剧演社以西拉庵做戏出的名，要演出这段日本时代台湾规模上大的民间抗争。叶清风害死王爷公，王爷公无必。在台湾话内底，用口水的讲法流传这段历史。导演表示，因为叶清风捌利用王爷信仰、卖符啊、水等等招民众起义，伫咧历史上较有争议。不过，伊伫咧戏内想要强调的是台湾人面对国压统治迄种勇敢抗争的精神。咱有遮戆的人啦，那有安尼卖符啊、趁钱，伊就去享受就好。伊上来咧做这个革命抗日的事件，抗日事件是抬头的呢。哪有人为着咧趁遮钱，原来伊卖符啊？是为着这个
创立的基金啦，伊要募款就无款啦，安尼啦。所以对我来讲，伊虽然是一个神棍，但是我感觉伊是一个足勇敢、唔惊死的神棍。导演表示，西来庵和以前方的故事足罕有人摕来做戏出。不过，伊认为看到这个时代来看历史，其实也当看出台湾人唔认输的个性，其实到有当拢无改变过。清朝时代有人咧讲台湾人足歹管的，3年一小反，5年一大乱。到当还阁是安尼。你看讲进前还阁有青岛东，还阁进前咧有迄个太阳花，嘛有迄个啥呢红三军。所以台湾人实在是对有这个个性。无认输啦，唔认输的这个个性，我感觉这是真好的。导演指出，西来庵这出戏已经上20档啊，总算要伫8月初到11伫台北表演艺术中心演出。导演嘛讲，西来庵除了疫情风，嘛呈现真侪无共族群、无共阶层的百姓日常。剧团希望招大家做伙来看这个小人物，在市民统治下底无共的想法甲梦想。记者卢尚如、郑俊佑台北报道。咱常常听人讲，爱甲这囡仔做16。查甫是叫做出招宝强，查甫叫做出宝者。也那一个这个拜六呢，就是旧历的7月初7，也就是咱讲的七娘妈生。伫台湾民间会拜七娘妈，保庇囡仔平安到大汉，传这胭脂水粉、这油饭，也个鸡酒来拜这七娘妈。其中一项上界重要就是祭拜当中会使用到七娘妈亭。伫咧鹿港呢，这个七娘妈亭是号做七娘妈坛。即摆大部分市面上拢是用印刷或者是用纸凹的较济。不过，伫咧鹿港呢，有一个92岁阿嬷坚持用手工做七娘妈坛，带伫巷仔内的人拢会来家欢呼。旧历7月初7是七娘妈生，台湾民间有拜七娘妈的习俗，有保庇囡仔平安大汉的意思。民众会穿红卵、糖果、油饭，其中上重要的就是七娘妈坛。即阵市面上拢是印刷用纸凹的七娘妈坛较济。伫中华鹿港有一位92岁的柯碧环阿嬷，坚持手工制作，在门路的人嘛专工来交关。像阿嬷这个都是自己手工粘的，比较不一样。厝内逐年拢有咧拜。对，每一年都有。专工过才卖。对。柯碧环阿嬷表示，做一支七娘妈坛爱先白底米啊，搁爱一步一步装它，真够工。过去生理刚好，伫七娘妈生的时，通好做正清机。但是时代改变，加上少子化，拜七娘妈的人愈来愈少咯。即摆人都有无爱拜，讲囡仔大汉唔免拜，袂少少就全无拜啦。啊，无较早大家都讲家叫好，大家冇咧拜啊。而且七娘妈内底有一对灵条，嘛有迄个本身。造型就是一间寺庙，就是讲七娘妈咧大即个寺庙的特色，伊代表一个神位啦。文书工作者表示，传统七娘妈坛的骨仔，因为是竹仔做的，未完全化掉。过去民众祭拜会甲化过的七娘妈坛，但起厝袂顶，代表送七娘妈上天的意思。即阵因为生活模式改变，这项鼓励嘛已经豆豆啊消失了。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这几年有愈来愈侪新的台文作品、台语教材等等，真侪拢是使用教育部的台语拼音或者是汉字。台北有一个亲子共学空间，休热期间举办笑嗨嗨台语囡仔营，运用现有的教材，带家长囡仔做回来学台语。老师带囡仔学台语，就嘛拼音，囡仔毋若对咧读，佫会晓拼音。这是乐天亲子共学空间所办的台语营队，带团的老师投一对新竹飞来台北。伊讲，即届受邀请来带营队，才知影原来有这么多台语家庭对台语班有这么大的需求。一开始是乐天先研发出这个笑嗨嗨的，就是教材。然后，伊就讲，既然拢有这个教材啊，因为家长可能伊家己伫厝内使用的时阵，教囡仔在使用的时阵，可能会有一寡唔知影要安怎做较好，所以就规起开这个营队。营队虽然无几工，不过也有对美国返来台湾孝助的家长特别带囡仔来参加营队。家长分享讲，因安尼学起来，搁来伫厝内配合真嘛无共台语教材在使用的时阵，对台语拼音嘛读愈有概念。台湾文化那边有一个台湾学校，已经成立70年啊，啊，那边嘛有台语课，啊，不过像台文啊、台语这款的
这款的系统是较新的系统，所以阮迄边即摆也才无，所以讲咧台湾即摆先学啊，了后转去了后，阮也会当下改变建议讲，买当来呢，甲台湾的环境呢接做伙。这位家长指出，这几年学台语的教材含资源甲用过变起来是加真多，这拢通听到发音，使用起来是真方便。伊认为语言就是爱学才会晓，也毋茫当去和美国的台湾学校分享这套大陆拼音智慧学台语。记者卢尚如、曾俊友台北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基隆、台北、桃园、新竹对27度到36度。苗栗、台中、彰化、南投、云林对26度到34度。嘉义、台南、高雄、屏东对26度到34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6度到33度。平阳、金门、马祖对27度到34度。结果未来3天的气象。今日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新闻，我是嘉豪，明仔载暗时7点，咱再相会。